物件大个回收场，无咧收，该收站有诶嘛拢有收，啊有较俗，安尼就诶吼，啊遐物件都无咧粪扫车去，安尼咱就物件都当回收去，安尼就是减少粪扫。阮家楼卡是素食餐厅，啊，伊诶回收拢互咱租一个扣，啊，伊拢放我乌托邦边仔遐。伊就白白咧后壁过啊呢，哦，安尼阁袂定位，还阁袂去互摕。啊，物件若足侪，伊就甲是电量变，阁互我整理哦，物件足侪哦。哦，啊，若有讲啊足侪，伊就是电量讲，你讲啊足侪好来，好来，好来载哦。啊，我就甲载去环迄个环保站，哦，啊倒转来载一载去啊，啊若阁有安尼，我就紧阁载去。安尼较袂定位，啊，佫紧载载去，安尼较放心。当师兄离开以后，他全身的就投入啊环保这个区块，那不止没有让人家感受到他那一个必须要有一段的疗伤期，那整个融入以后啊，那头脑变得更聪明，那一二十年来更灵活。你个会扎，佮袂啊轻，佮袂蓬松，再靠热，即煮啊，即煮啊拢袂用，即拢爱加。唔知讲做即环保足好，即有面临来做即偌好。一个咧人讲服务之类人吼，爱来做环保。如果是感觉唔吼，头脑无用，一直退步。啊，咱做这用这自地基环保，啊，佮物件恢复利用的吼，比你去拍毛石头，管用。好了，这四条好了。好，二十五块。好来。好来，啊，我带去。哎，免提啊呢。哦，好，免提。哎，谢谢。啊，这个白菜，我你先看麦，看偌济。我加三三。哎，阿免塑胶袋啊，嘿，啊，放我这环保袋，给你买一杯白灵啊。一个二十块，两个三十五。哦，买一个就好。安尼好。嘿。哎，免提啊。安尼好。哎。你要买什么吗？你买豆腐。嘿，嘿。哦，这样很环保哎。这个呢，就雨水洗洗的吼，啊，就恢复利用，啊，就减少粪扫。啊，这地安尼洗过嘛，清洁下呢。家底啊嘛无安尼回收，哦，啊呐做大水流啊海里，鱼啊食，哦啊人搁去食鱼啊，啊都食咧巴肚底里。